2007年的八八爸爸节。做爸爸高兴啊，做爸爸开心啊，做爸爸辛苦啊。大家都在这么多年爸爸节没有大家聚在一起过的过过，所以今天我很开心，而且早上又办了三件我觉得还很满意的事情，开心 happy。 那个嘞，那个嘞，玉敏姐，你送什么给爸？电话。哪一个电话？他现在腰上挂的是电话。哦，是哦，那就是爸爸节礼物了。哦，这一个，连爸都不知道。这是俞敏泉送的爸爸节礼物，俞佑文送我一张卡片，还有一瓶香水。他真的很有心，他看我香水用完了，就送了我一瓶香水。那瓶香水呢，我真的很喜欢，因为我看跟我的内裤是同一个牌子。爸昨天我说我相信，我相信爸，你说不行，我一定要给你看，然后把内裤拉出来给我看。坚定的是黑森林蛋糕，爸最喜欢吃。好，来，一切事事如意，再切岁岁平安，三切财源广进。这是你自己讲的吧？在我们动土的时候，大家都会讲。是啊、哦。一产工程顺利，二产人员平安。是啊。哎，为什么我们放在这边的剪刀没有一把是利的，每一把都钝得不得了？那就要再买新的啦，旧的就丢掉啦。这把很